别担心，医生啊，突然觉得胸闷气短心啊。哎，早知道林超要来，我就该化个全妆呢。啊，林超，你来啦。饿了吧？嗯。买了几道清淡的菜，还有骨头汤。谢谢。你听到吗？嗯。林超，不能帮我去一下卫生间呀？饭前要洗手嘛。来，我立起来，我帮你。哎呦，完了！林超。